带状疱疹案例。戴女士49岁，8月6号突然不明原因腿部疼痛，两天后起了些疱状的小疙瘩，资深志工确定为带状疱疹。因为患者是原始点的志工，坚持用原始点调理。调理过程，8月10号到8月12号每天按推两次，按推疼痛部位一侧荐椎和臀部原始点，涂抹有机姜粉，然后按推患处，先用纸巾，再用纱布包扎，外面用三层红豆袋热敷。8月13日全身按推，每日两次，外热源仍以前三天处理方法热敷。8月14日按推加头部原始点，全身按推，然后继续从头到脚热敷。8月15日第7天症状改善，按推由一日两次改为一日按推一次，热敷改为温敷，红豆袋改为两层。内热源，姜片每次用量50克，红参50克，每天持续服用。8月21日第12天结痂，身体没有再出现任何疼痛的感觉，按推改为两天一次，患者加强运动，运动时患处涂抹姜粉，再以纱布包扎。9月5日第25天痊愈。调理前后比对，8月10日第1天，8月13日第4天，8月14日第5天，8月21日第12天，8月25日第16天，9月5日第25天。感恩原始点，感恩张医师。